大家好，提到富有这两个字，你腦海裡浮現的是什麼畫面？是開着豪車，住着帶泳池的別墅，還是在米其林餐廳不用看價格點菜？我們大多數人都認為，富有就是銀行賬戶裡那一串長長的數字。但是最近我看了一部 Netflix 的高分紀錄片《致富攻略》，它徹底顛覆了我的認知。主持人是美國著名的理財暢銷書作家 Ramit Sethi， 他有一個非常反傳統的觀點。他說，真正的富足生活不是為了省錢而戒掉拿鐵，而是在你真正熱愛的事物上揮金如土，但在你不喜歡的事物上斤斤計較。在第一集裡，我們見到了月入10幾萬卻還在付銀行透支費的夫妻，見到了開着法拉利存款卻只有5美元的貴婦。今天我就帶大家深度拆解這第一集的3個極端案例，看看為什麼高收入往往是普通人通往財富自由路上最大的陷阱。案例1：高薪貧困陷阱，賺得越多，死得越快。首先出場的這對夫妻 Matt 和阿瑪尼，從紙面上看，他們簡直是人生贏家。老公是前電氣工程師，現在是全職奶爸；老婆是軟件公司高管。他們住在漂亮的房子裡，有2個可愛的女兒。我們要看一組數據，大家坐穩了。僅僅在1個月內，他們家庭的淨賬是24000美元，換算成人民幣，月入超過16萬。這放在任何地方都是妥妥的高收入群體吧。但是，還是在這1個月裡，他們花掉了27000美元。Ramis 在查賬的時候，甚至發現了一項銀行透支保護費。大家能想象嗎？1個月賺16萬的人，竟然因為卡裡沒錢付賬單，還要給銀行交罰款。這背後其實暴露了2個巨大的問題。第一，是生活方式膨脹，賺多少花多少，甚至花得更多。他們沒有任何預算概念，看到喜歡的就買，亞馬遜賬單幾千的刷。第二，也是更深層的，是家庭權力的失衡。他們雖然結婚6年，但居然還在實行完全的 AA 制，甚至沒有聯名賬戶。阿瑪尼作為賺錢主力，覺得壓力巨大。他說，我感覺整個世界都壓在我肩上。而 Matt 作為全職奶爸，感到完全被貶低了。他對 Ramit 說了一句很扎心的話，他賺的錢越多，我就覺得越沒有價值。這給我們一個什麼教訓？金錢不僅僅是數學題，更是關係題。如果你和伴侶無法在金錢觀上達成一致，賺再多的錢也填不滿那個因不信任而產生的黑洞。高收入掩蓋了他們溝通的失敗，直到現金流斷裂的那一天。案例2：複雜性陷阱，把薯條藏在浴室裡。接下來的第2個家庭 Dominic 和 Monique 代表了另一種典型的窮人思維，把事情搞複雜。這對夫妻年收入加起來大概9萬美元，但他們的財務狀況簡直是災難現場，背負着20萬美元的債務，信用分只有400多分，這在美國屬於極差的信用。但最離譜的不是債務，而是他們管理錢的方式。大家猜猜，他們有多少個銀行賬戶？將近20個。德內說，他喜歡把錢分散在不同的賬戶裡，這樣讓他覺得看起來錢比較多。Ramit 在這裡貢獻了全集最精彩的一個比喻。他說，這就好像你買了一包薯條，然後你把幾根薯條藏在浴室裡，把幾根藏在臥室裡。這不代表你有了更多薯條，這只代表你在浴室裡藏了薯條。這叫什麼？這叫複雜性陷阱。很多普通人，特別是在財務上缺乏安全感的人，潛意識裡覺得，如果我把理財搞得很複雜，我就像個專家了，我就能掌控局面了。但事實恰恰相反，20個賬戶只會讓你頭暈眼花，讓你根本看不清自己到底欠了多少錢。你是在用戰術上的勤奮來掩蓋戰略上的懶惰。Ramit 給出的解藥非常簡單，簡化，關掉那些亂七八糟的賬戶，哪怕你是負債的，也要把賬算得清清楚楚。只有直面慘淡的數字，你才有可能翻身。案例3：精致窮的天花板，比弗利山莊的幻覺。最後，我們來看全集最炸裂的一個案例 Naftali。如果說前2個是普通人的煩惱，那這位簡直是偽名媛的教科書。他住在比弗利山莊，見面地點約在奢侈品雲集的羅迪歐大道，開着法拉利。他承認自己每年光買衣服鞋子就要花掉50萬美元。他甚至還想開一家連鎖餐廳，
雖然他之前的餐廳項目已經虧損了150萬美元。看到這兒，你以為他是億萬富翁對吧？ Ryan-Mate 打開了他的銀行賬戶，他的收入來源不是生意，不是工資，而是前夫每月25000美元的撫養。他的儲蓄賬戶餘額，大家猜猜是多少？5美元4美分。這太諷刺了，一個全身名牌、開着超跑的人，抗風險能力甚至不如一個有500塊存款的大學生。如果前夫明天停止支付撫養費，他不僅會失去法拉利，他會立刻破產流落街頭。娜塔莉的問題在於，他混淆了看起來有錢和真正富有。他從小見識過極度的貧窮，所以他發誓要過有錢人的生活。但他所謂的有錢，只是通過揮霍來獲得短暫的安全感。這是一座建立在沙灘上的城堡，哪怕看起來再豪華，一個浪打過來就沒了。總結與作業：設計你的富足生活。看完這一集，我最大的感觸是，富有真的不僅僅是一個數字，它是一種心理狀態。Matt 和阿瑪尼有高收入，但沒有信任。Donnell 和 Monique 有複雜的系統，但沒有資產。奈塔莉有奢華的行頭，但沒有底氣。在紀錄片最後 ，Ryan-Mate 給他們布置了一個作業，我也想把這個作業留給屏幕前的你。拿出一張紙，寫下這個問題的答案：屬於你的富足生活到底長什麼樣？也許不是法拉利，也不是比弗利山莊，也許是每天下午能準時接孩子放學，也許是去超市買東西不用看價格標籤，也許是晚上睡覺時知道自己沒有1分錢債務。以你自己的遊戲規則，不要玩別人的游戲。如果你喜歡這一期的深度解讀，記得點讚關注。下期視頻我們繼續拆解第2集，聊聊如何戒掉情緒性消費。我們下期見。